我们现在要去倒车请注意，去那个展览看宠物展。由下而上，由下而上，它会分区大，然后拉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去看医生，然后再去展览馆看展览。然后这一部片我忘记录开头了，所以就当这些画面来当做开头吧。那就继续看下去咯。跟我爸同时按开门喊哈。我们现在要去倒车请注意，去那个展览看宠物展，然后现在找到那个充电线，不然手机低于80%我会倒车请注意，紧张。到啦！到了，我们到了，然后现在先去吃午餐。超多人，还有一堆可爱的动物。现在的动物都过得比我好。是我可以带宠物一起来吗？我真的很喜欢这种大型犬。你被踩到，太陡。要拍照吗？可以拍3张。这居然有龟，对，这个是我们老板都。对，太大只了，有点怕。脚在室内的话，温度它一直会上来。乌龟。对，其实兔子。拉近。老鹰。你要整只的，还有背景，没有背景，拉到最大。不一定的。老鹰真的超帅，哈哈哈哈！老鹰，我真的超想养老鹰的，可是感觉就很难养。真的很可爱。没有，你要在这个角度拍上去，你由下而上，由下而上，它会分区大，然后拉近，拉近一直讲同样的话，哈哈。拉远拉近都可以，都有不同的感觉。他在睡觉。逃跑中的蜥蜴，还是其实他在假装游泳？天啊，真的超级可爱！我最想养的鸟类是鹦鹉。超感动，主人愿意让我放在手上。他在咬我的表带。可以，有肖雨，
语，我这个飞球可能在那边，我就可能角度让它哭啊。拿资料引他下来。有啊，上一场台中场就有鸟友的。我们出来了，然后现在要去开车。哎，有鸟。这个叫什么？不知道。比那边还多。他头发那个还最可爱。在我口袋里。你如果口袋是没有那个，跑来洗车吸吸，车子在洗泡泡浴，好像下雪。都是泡泡，这很好玩。后面都是泡泡，超强水压，泡泡被冲掉的那一瞬间，真的很疗愈。哈哈哈哈哈！看我的大脸公鸡，真的超级前进。这家洗车场都是人工的，这家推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回到家了。然后今天的宠物展我真的是超级喜欢，我看到很多奇特的动物，像是什么雕啊，或是不是一般那种乌龟，好像是陆龟之类的。可是有的就没有拍进去，因为是临时看到别人带的。然后今天也有摸到那个鹦鹉，真的超可爱。我跟我爸说下次要养，可不可以养鹦鹉？他说他也觉得鹦鹉比较奇特，那希望下次真的是可以养鹦鹉。那今天也是记录我一整天的行程，喜欢的话我之后还会持续更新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'Cause I don't see nobody but you. But come here, there's something who could say that this hour's coming. Tell me.